往上火的肉肉零食，吃吃。第一个陈阿炳他家的鸭脖，上次试了他家的椒盐味儿，这次是酱香甜辣的，酱香甜辣终于到了。主要他家的保质日期都太短了，只有5天，所以我每次都只敢一包一包的买。闻着好香，有点像我吃的那个卤牛肉的那个味道。这个被封得太紧实了。入口的第一感觉就是甜，像蜜汁鳗鱼丝的调味。它这个汁水还蛮多的，就你别看它这么干，你吃的第一口就能舔到它那个酱汁儿。酱汁像是勾芡了，黏糊糊的。这个还是挺有嚼劲的，肉也蛮多的。这个我就喜欢平时没事的时候在那追剧看，啃完肉还能继续啃骨头。他家的椒盐跟这个酱香甜辣，我更喜欢酱香甜辣，因为酱香甜辣就吃起来没有那么的干，配料也是蛮干净的，没有科技很活。下一个网购了捞汁儿小海鲜，这个有点难开耶。Oh my god！ 先试一下丁螺吧，我特别喜欢吃我们温州做的那个酸菜丁螺煲。巴巴不能吃，吃的这个肉质还行，但是也是会带一些就是那个大海里的味道。小八爪鱼，料汁是红油芥末味，口感偏甜。八爪鱼特别有嚼劲，但它这个芥末真的挺浓郁的，我感觉有点上头。好 Q 弹啊！这肉质也是特别紧实。虾肉也不错，除了芥末我不能接受，其他都还不错，建议放冰箱冷藏。它的屁股不能吃。下一个是虎皮凤爪，他家这个配料也是非常的干净，保质期就15天，里面的汤汁儿都冻住了。好糯呀，好 Q 弹，感觉这个就满满的胶原蛋白，它是软糯，但是带着有嚼劲儿的，不是软趴趴的那种。这个有点小辣，这是重庆那边的风味儿，好辣。但是嗦着好上头，唯一一点就是要吐骨头，有点麻烦。你个懒逼！这是它脚踝的那个部分，这是精华，必须要嗦干净。看这肉。超厚实，说实话，我以为我在啃猪蹄，又糯又 Q 弹的，迷糊死我了。现在吃个不辣的，这是蛋蛋，长八爷他家的蛋蛋，五香味的，一袋里面2个。这个蛋蛋我不喜欢，它有一股非常浓郁的蛋腥味儿，这个皮咬着也是没啥韧劲。这个吃到嘴巴里就一股子腥味。我发现谭八爷他家做牛肉做的还可以啊，就是关于做鸡肉这方面不是很好。好啦，宝宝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你有什么想吃的，可以分享给我，我来帮你试吃。拜拜。